筑梦第一家园2019年高校台籍毕业生专场招聘会5月26日在福州举行。本场招聘会由福建省人民政府台港澳事务办公室、福建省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厅、福建省教育厅和中国海峡人才市场联合主办，力促台湾青年来闽就业创业，致力打造台胞台企登陆第一家园。来自集美大学的徐颖丽是一名大四的学生，本科所学的专业是会计。在厦门项羽集团的招聘台前，徐颖丽正在认真地和人事专员谈着就业意向。在她看来，大陆的就业机遇大，待遇也比较有吸引力。即将面临毕业，她也希望能留在大陆工作。因为我本身是做读会计专业的，对，所以希望能够之后呢，还是能够从事财务岗。就现在是希望能够在这边能够好好的发展这样子，因为在这边读书，然后希望说之后能够在这边继续的有一个更好的发展。我觉得就是从他们年薪上，我觉得都还就是觉得挺好，跟我了解的在台湾的话，可能我觉得算是还不错的一个薪资。采访中记者注意到，除了大四的学生外，也有不少大一或者大二的学生来到招聘会上。人群中，记者见到了来自福建师范大学的台籍学生梁博祥。虽然今年才大二，但是梁博祥已经开始筹划实习岗位。其实我对留在大陆的工作意向是蛮强的，有一场集中在一起的一种招聘会，他们有一个时间点专门过来，这样子是对他们来说是那个在信息的来源方面就是有一定的保障嘛。记者了解到，本场招聘会共吸引130多家在闽用人单位踊跃报名，提供面向台籍学生和台湾青年的岗位需求达2147个。应聘现场除了福建省内的高校毕业生外，许多来自浙江、江苏等周边省份的2019届高校台籍毕业生也前来求职。不少台湾应聘者向记者透露，大陆与台湾市场互动机会大，业务往来密切，加上语言及文化相对接近，他们都希望能有机会留在大陆工作。经济快速发展，还是觉得这边的就是机会更多一点，然后可能竞争啊，得到的机遇上面也更多一点，然后所以可能说先想要留在这边发展。因为我们读语言的，所以可能尽量还是想要用自己的语言出发，把它当为一个优势，然后再去更贴近自己想找的某一行业或工作上，然后去运用它可能更好。据主办方介绍，本次招聘会上的用人单位以在闽国企、上市公司、院校、医院为主，涵盖管理类、金融类、文体教育、市场营销、电子信息、计算机、临床医学、口腔医学等专业。招聘学历要求均在本科及以上，其中硕士研究生以上需求396人。当天的活动现场，主办方还设置了政策宣导专版专区，专人为台湾青年来闽就业创业提供相关优惠政策咨询。